想到四面佛，还有泰拳，然后还有人妖。因为我来泰国主要想来曼谷拜四面佛，然后看海。泰国的生活比较慢，然后很适合旅游。泰国天气虽然说是比较热，比中国要，然后一年四季都是一个温度，但是很舒服，然后适合来这边去玩啊、旅游啊什么的。